顶下有外兄弟，兄弟甲就拼一届兄弟命同命，留你去官兵清草呐，都拿块石阿个买。顶下一兄弟一零四四年参江啊，有个村庄有条大沟，沟底也唔茫生安尼杂杂，所以这个改村名就起做唔茫沟村。我按到就拼海山后一个村，还名叫唔茫村。个孙后历史，因为海山唔茫村保暖。秋天派兵爱去清草，作官兵唔捌路，行来到顶海甲石片交界时阵，就开始了问路。脚头咱个那这个是唔忙交村，作官兵伊就是那，这个就是应该可以个唔忙村。儿时就进村，不分青红皂白，红人就耍。最终我对着厝外小白，每一朝就登去惊醒个学门。石片海山唔忙村，免生活十三年。才有黄石来叫做定歌，因人遐在有茫茫的大海，而时就起名叫黄茫村。黄茫高村被清草打这件事，后面就传来到黄茫村，朝村民听后吓惊，乃乃凑过来参详的。因人村头在有个农夫子，所以就取个农字，个村名改做黄茫村。后来停下个黄茫高村定江，到了停下地界改名洪高。到了1951年，改名强明村；1956年，又往改到登洪高村。后来就拆地了，洪一、洪二、洪三、洪四，四个村委会。这里广州话，经常每日会出比个叫山和尚。